自己造的啊。比亚迪 S7，湿式双离合，报的故障码是离合器1、油泵，还有通信故障超时。我往变速箱盖下来看一下子，自己造的啊。拿掉这个盖子啊，发现这个离合器啊有明显的这个高温的痕迹。它出现这个抖动和这个偶尔不走的情况啊，就是因为这个摩擦片啊烧焦了导致的。这两个电磁阀呢，是控制离合器是工作结合还是不结合的，它的压力调节不好导致的啊。点赞加关注，修车不迷路。